大家哦，觉得哇，你很棒哇，你也换了新的 iPhone 哇，每个月大家出去唱歌，你都可以请客。你工作了十年，你一点存款都没有，原因就是这样造成的。那可能你就要去借贷。那在借贷过程中间呢，利滚利的情况之下呢，状况就越来越不好。什么样的人会比较容易发生这些问题呢？八月的运势影片呢，有跟大家提到说啊。事实上呢，猴子不是只有在三道上，在很多地方都有。那底下就有人留言说，那我们可不可以来聊一聊说，三道上的猴子里面呢，中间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啊，影片里面的男主角他为了他自己的一些梦想，然后呢去贷款买车，他可能一个月才在超商3万多块的钱，然后就去买了10-20万的重机，然后一直去改车等等的，然后让自己的生活里面呢陷入了一些状况。这中间包含了这个男主角他透过在骑车这件事情，然后得到大家的支持，而且骑车的过程中间呢，他会得到大家羡慕的眼光，因此呢，他就去产生了借贷行为，然后去买了可能社会价值上面觉得你一个月才拿3万多块，你不该去买一台20-30万的重型机车。因为我自己本身有在骑重机，我知道说这影片里面呢，看起来他应该是买的也不是新车，那以说他所骑的车型呢，其实大概也就是20多万就可以买得到了。以贷款上面来讲呢，大概一个月就是1万多块。可是1万多块以他自己每个月在超商工作做大业，也不过就是3万多 ，maybe 4万块这样的薪水。那付掉1万多块之后呢，他要在台北租屋，然后还要改车，那当然呢，他就会变得手头就会拮据了。诚如八月的趋势预测里面提到的，猴子不是只有在三道上面而已，会不会有很多人呢？会有这样的情况。所以在影片的下方呢，有人就留言说，诶，老师可不可以讲看说，什么样子的人呢、啊、没有办法去做好他自己财务控管，然后让自己呢一直的就在这个财务的困境里面。事实上啊，这个情况很容易啊发生在都会区的人身上，反而是比较都会区以外的人比较不会如此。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当一方面都会去消费高，而且呢都会区的整个氛围啊，因为大家都这个样子啊，比如说办公室中午的时间到了，大家就习惯性的去叫外送。可是我们也知道说外送啊，它大概就会把它运送的成本加进去。可是实际上呢，这个运送的成本呢，如果说每天每一餐多加个50块就好了，一个月就是1500块，你的收入算4万块好了。那这个1500块到2000块的这个多增加出来的钱，那会占掉你的收入是多少呢？如果一个月是1500块到2000块，那一年是不是就要多增加2-3万的钱出来？那就更不要讲，你可能会因为要离公司近一点，然后你住的那个房子在台北市，在金华区你随便住个套房，可能就是要2-3万了，甚至更高。或者是说最近又流行什么好的餐厅，或者有什么好的东西，然后大家就要一窝蜂去追逐。很多时候我们的钱啊就是这样子在流掉的，因为同事都这个样子啊，然后那个朋友都是这个样子啊，所以我也要这个样子。那往往呢，这也就造成了可能你工作了十年，你一点存款都没有，原因就是这样造成的。甚至你为了要在同侪之间呢得到大家哦觉得哇你很棒哇，你也换了新的 iPhone 哇，每个月大家出去唱歌你都可以那个请客这样子哈，那可能你就要去借贷。那在借贷过程中间呢，利滚利的情况之下呢，状况就越来越不好。这个当然有社会的氛围，然后当然有一些外在环境的关系，但是什么样的人会比较容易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发生这些问题呢？我们当然就从几个宫位来看这个事情。就像我们常说的，在解盘的过程中间，我们必须要通盘的去看你的宫位的情况。因为有的人做这个事情是因为他在这个时间点里面他很喜欢那个女生，所以他要证明给那个女生看他很有能力。有的人是因为他天生个性就是这个样子，那有的人是因为他就是不懂得理财，那有的人是因为呢，他就是喜欢当老大啊，就是喜欢得到别人的尊崇。如同我们自己在上课的时候常跟学生说的，整个斗数盘啊，一件事情的产生，它不会是只有一个原因点，它会有很多很多的原因点。那如果以三道上的猴子啊，或者是说这一类型的人呢来看这个事情的话，我们不外乎可以发现啊，他通常啊会有几个特征。第一，他的财帛宫化科，也就是说他希望用他的财务状况来证明他自己呢是很有面子的事情、来证明自己的荣耀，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如果他的财帛宫化了科，然后呢就财帛宫的宫干还造成他的官禄宫宫干化忌的话，那就表示说他会因为这个在财务上面希望得到了大家的羡慕，
然后还去影响到他的工作，这个东西有可能是本命盘，但是也有可能是运线盘。运线盘还好，运线盘大家就你这段时间傻傻的受到那个外力的影响，觉得说哇，我觉得那个大家换车了，我也要换车；大家那个改轮胎，我也要改轮胎。可是如果是本命的话，那就比较容易长时间的受到这样子的影响。而且在这个化科里面呢，更容易有这样的状况的呢，还是左辅化科受到朋友的影响，右臂化科受到女性的影响，武曲化科，然后武曲如果旁边是破军也容易受到这样的影响。还有什么呢？太阴化科、天同化科也都容易受到这样的影响，因为你会在花钱上面去追求这些享受啦、物品啊等等的，也会有这样的情况。还有情况什么呢？还有情况就是啊，因为在三大猴子里面呢，他去买了这些东西，所以呢，如果我除了本身财帛宫化科之外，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子女宫。子女宫代表了我们自己的所有物，所以你的子女宫里面呢的宫干如果造成了财帛宫化科，也会有这样的情况。比如说你的子女宫的宫干走丁，然后呢天机化科，然后刚好你财帛宫里面有天机星，那你就会希望你自己所买的东西要造成你花了钱之后可以让人家觉得很有面子，那这样子呢也会有这样的状况。好，就是你在追求这个金钱享受的过程中间呢，可能太去重视说金钱物质可会为你带来一些快乐，带来一些得到大家的赞赏，它就会有这样的情况。那当然还要搭配主星。然后呢，如果说呢这中间你自己的财帛宫上面啊又发生了比较容易有一些官非，比如说文昌星、天象星这样子的星耀在你的财帛宫里面，或者是说呢破军星，因为对宫会有天象在你的财帛宫里面，那当然它就比较有可能是啊，你为了要得到更多的满足，然后呢不惜去借款。有一些人他借钱去买表买车，但是他投资的眼光很好，他可能那个借钱买法拉利转手还赚钱，这个他就必须要有很精确的投资眼光，也是他需要有足够的运啊跟足够的好的星耀在里面，他里面的带到的煞星就不会是陀罗星，不会是擎羊星，不会是火星，他可能是零星放在里面，比较知道懂得精密的计算。那除非是这种情况，否则只要我有前面刚刚所讲的那种状况，再加上你里面放了陀罗星或者是命宫放了陀罗星，通常啊就容易会出现诶，我希望跟大家一样，可是呢我自己对自己的财务调度呢没有办法掌控得很好。如果你自己看到你自己的盘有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可能就要注意一点啦、啊、人生很长，要证明自己很有能力应该要真的很有实力的时候证明，而不是现在。那如果是当下的运线可能十年或者是某一年，这个时候呢，如果一年可能也许还好，男生嘛有的时候总是就是有这种疯狂的时候，我自己也会这个样子，我自己就是那个财帛宫左辅化科的人、哦、还加火星，所以呢我常常觉得诶，那大家流行什么我就往往看好了。人难免会有这样的情况，可是呢在你自己啊当下的收入不够的时候，要告诉自己千万不要如此，那这样子呢基本上呢就可以啊去避免掉这个问题。当然我知道这并不容易，但是呢实际上啊很多人他在做生意赚钱他其实是需要借钱的，或是你在人生苦难中你事实上是需要借钱的，所以我从来都不觉得说借钱是不对的事情，只是钱要怎么借跟你要怎么样把它适度的运用。在会员频道里面呢，我们来告诉大家、啊、我该要怎么样呢去利用好的金融体系呢，怎么先去替我自己筹到一笔钱，我们在会员频道里面告诉大家。会员频道呢每个月固定、哦、一定至少上四支影片，那这中间会包含了更精细的每月预测，让你每个月有一个很清楚的方向，可以知道自己要干嘛。会有一支到两支呢更精细的命理上的技巧，比较详细的、哦、我自己在解盘的技巧跟方式上面我会怎么做，然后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案例的命盘、哦、我们会怎么解析它，比如说怎么看凶杀案啊、哦、或者说怎么看家中因为闹鬼他带到癌症啊等等等等的、哦、一些比较细腻度的解盘的逻辑。我们每个月会固定有一个时间呢会做直播，我们就开放会员上来，你可以在线上面呢在直播过程中间呢当面的来聊、哦、你有什么样斗数上的问题提出来，看看说你们会希望在会员频道里面听到什么。